汤婆子，另外加热水。这里冬天经常拿它来取暖，待会应该就会很暖和。好好睡觉。你怎么又来了？太冷了，我要睡觉。汤婆子呢？汤婆子凉了。我去帮你换热水。啊，别，大晚上别折腾了，睡吧。那你……我也困了，我想睡觉。放心吧，我保证就老实睡觉，什么也不做。